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相信所有玩盆景的朋友对这个凤尾锯都不陌生。这个凤尾锯在盆景制作过程中起着相当重要的作用，因为有些刁钻的角度咔咔角角，别的锯是锯不了的。这时候你就需要一把凤尾锯，但是在这个凤尾锯的选择上面，它又是面临的一个巨大的坑。我前后不知道买了多少把凤尾锯，但是都有同样一个毛病。过来看一下，我用过的这些凤尾锯，我都发现了一个共同的问题，就是锯片太薄，很容易折弯。像这一把我买来试了一下，就直接不要了，没法用。发现这些问题以后，我就专门找厂家跟我生产了曙光玉2号凤尾锯。现在这款凤尾锯全网销量已经排行第1了。我们来对比一下，你看它的厚度比原来用过的这些锯片厚一些，它能轻松的削切别的锯片。钢材的硬度和这个锯片的厚度就是它不容易折弯的关键。采用的是3面磨齿，切削更锋利更持久。我们来展示一下这个5、6公分的枝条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根小枝条，2下就断掉。像这种刁钻的角度，它就更能体现这个凤尾锯的优势。这款锯子我就不做过多的展示了，因为前面有很多展示的视频。还没有用过这款锯子的朋友们，我把它放在小黄车了，自己去下单。